全国政协委员、神舟飞船的首任总设计师戚发任透露说，天宫一号已经达到了载人要求，载人交会对接计划会由神舟九号来完成。而至于安全的考虑，交会对接是由航天员手控操作。戚发任透露，天宫一号目前正按照距离地面400多公里的轨道运行。经过测试和观察，天宫一号已经完全达到了有人工作和生活的环境要求。与神八与天宫一号的交会对接比预想的要好很多，所以载人交会对接计划提前由今年6月到8月间择机发射的神九来完成。目前神九搭载的3名航天员的训练已经结束，考虑到自动交会对接不排除出现故障的可能，选择手控交会对接是为了给交会对接加上最后一道安全措施。至于2020年前后建成的中国空间站，戚发任透露将由核心舱、节点舱、实验舱、载人飞船与货运飞船等组成，会首先用新一代大运载火箭将核心舱送上太空，然后再将空间站的其他组成部分依次送上太空。另外，戚发任指出，中航天发展对别国不构成威胁，而所谓中国的航天发展会对别国造成威胁的说法是不妥的，因为中国航天事业的发展都是按照计划有条不紊的在做，目标坚定，步骤明确，所以发展才会显得比较快。凤凰卫视综合报道。